那接下来的话呢，一样跟那个抹处为中心转圆圈圈周之运动有关系。所以这个呢，延续刚才的问题，叫做抹处为中心，北极星为中心。但是老实说，比较好的说法叫做以天球北极为中心做圆周运动，也就是一天的运动，周日运动。那这里说弧度大小45度怎么样？就回到刚才的点都一样嘛，吼。人在北半球，不管你在哪一个纬度，你看到的北方应该都可以看到北极星，只是你的北极星的仰角大或者是小的不一样。那人所在的纬度越高，看的北极星仰角越大；人所在的纬度越低，也许赤道好了，看到了北极星就叫做仰角零度。所以不管怎么样，北半球的人看星星一天里面的周日运动，以北极星为中心转圈圈，所以呢，因为地球自转而感受到所有的星星都以北极星为中心转圈圈，所以有一件事情叫做自转一圈花了24个钟头，然后一圈叫做360度。所以题目问45度怎么了？面对北方，右手为东，左手为西。不论你这一颗小橘恒星还是小 blue， 这 blue 还紫色 purple， 不论是小橘星或者是我们的小紫恒星都一样，这个弧度大小如果说是45度，因为同时间拍而造就的星轨是45度，这里那么这里应该也是45度咯。所以按照刚才所说的自转一圈24个钟头来做，转一圈就是360度，所以一个钟头大概15度。那么也就是说，题目所问的45度如何了嘞？45度3个钟头左右。好，所以呢就常见嘛，面对北方，看到中心点有一颗星星北极星，那么我们看到所有的恒星就以它为中心在绕圈圈，也就是周日运动，所以才会说45度3个钟头，60度4个钟头，90度嘞就是6个钟头咯，可以接受吧？好，说这个也是以前常常碰到的问题，所以呢，等于拍这个片子呢，叫做帮你恢复记忆，好，一样又花了2分多钟。